当然就是结合这个学校及社区的资源从学生学校教学推广到家庭、社区及社会及这个1、2、3项请参阅。那本县最主要就是这个6个议题本县推动健康促进相关的议题第一个就是视力保健的部分。那第二，口腔卫生那视力保健跟口腔卫生好像国小它推动的比较多，因为这个是学生正在发展的这个阶段。那我们国中当然是延续这个国小的一个推动。那议题3，健康体位。那么健康体位这个除了跟我们这个健康教育之外跟我们这个体育活动也有很大的关系那议题4的话有烟害防治。那最近上集还特别讲这个槟榔的一个防治教育尤其最近推行的相当的多那议题5，正确用药。那正确用药就讲的当然是防治药物的滥用。那议题6，推动以生活技能为主的性教育那么因为现在注重这个所谓的隐私权的一个保护所以有关疾病的防治工作，以前你会发现，你可能很轻易会知道周围的人有谁得了什么肺结核啦，有谁得艾滋病，但是现在你会发现好像这一方面的资讯通通没有。那主要原因是不能公布那因为要保障这个患疾病的一个权利那因此我们要对这个健康的人要如何来防范、避免感染那么这个对现在教育相当重要。那我们看下一页。那我们分项来看这个第一个视力保健第一项。那么101学年度视力不良率以100学年度恶化程度呢这个要小于1%当然就是我们要减少这个学生视力恶化的程度那提升全县学生视力筛检异常就医率。那事实上早期发现这个视力不良去进行这个矫正那对于他以后视力呢恶化的程度会减少。那第3，每学期至少执行1次这个照度测量。那么这个执行照度测量是我们这个教室里面的这个灯光的一个环境那第4，落实正确课桌椅的一个选用，这个我们学校每年都有做我们的总部做的相当的好那第5，规律用眼，就30分钟休息10分钟，因为现在电子产品相当的盛行那学生通常使用的话大概会过度那再来天天户外远眺120分钟这个相当的好了，但是我们要120分钟可能很难退休以后看有没有办法来每学期至少办理1次视力保健亲子座谈会。那最后就将视力不良对健康危害融入现有其他相关的课程。第2项，口腔卫生就101学年度这个医师名词不太会练通常都会练这个蛀牙率低55%那以前我们大概没有这个就医没有这么发达那现在的学童呢，最好是每半年能够到牙科去怎么样检查一下牙齿那如果有问题能够怎么样及早的这个就医把这个牙齿整理好。虽然现在这个植牙已经相当盛行了但是植牙相当的贵。那植牙有没有它的好处根据我同学他做这个专门在做这个牙科的这个摄影那他做这个生意做大概快20年了。以前是在那个柯达做，那现在柯达收起了，但是他现在自己做专门在做这个牙齿的摄影。他说我们这个牙床的话，一般来讲牙齿掉了，那么牙龈就会萎缩。那有的说牙龈萎缩的话，好像
不太要紧啊。但是如果说你再不用没有去咀嚼的话，连牙床这个骨头哈，最底下的这个颚骨都会怎么样？都会萎缩，啊，容易变慢。哦，所以他还是说建议说，如果说我们要咀嚼啊，如果说牙齿坏了，当然它现在来讲植牙还是有好处的啊。那植牙的话，你咀嚼可以帮助你这个牙齿骨骼的一个怎么样运动，会保持这个这个牙座的一个健康。要不然你如果牙齿没有了，很久没用。它不是说只有牙龈萎缩，连底下那个这个颞轴都会萎缩，会影响这个口腔的健康所以现在小孩子可能比我们好了但是现在小孩子可蛀牙比我们快，因为他使用的这个小藤型这我们可以发现小孩子没有到换牙的时间，他就已经没有牙齿了。很多会有这种现象这个口腔卫生。再来第三，健康体位我们现在这个过轻学生的比例还有过重学生比例呢那我们这个目标是比例要下降那这边有一个也各位老师做参考，就每周至少实施晨间、课间健身运动3次。天天用早餐、午餐落实这个营养教育。那这边我有那个用餐的一个参考那个根据这个董事基金会于今年1到4月间调查全国知名私家连锁这个手摇杯的业者总共抽查了26间分店，然后有抽查了232支的这个茶饮。发现他们这个糖都有过量的情形糖分那民众摄取过多的糖分易增加罹患代谢症候群及癌症的风险。那加上糖上瘾的现象这个有些小孩子喝太久就会有糖上瘾的现象。他除了这个含糖饮料要喝之外，其他的这个什么白开水通通不喝很多国小会有这种现象那么因为抑制生长激素，影响这个儿童及青少年的这个发育所以这个如果说要做饮料，还是自己来做，风险比较低的外面的这个饮料，它里面掺的什么东西你如果去饮料店上班过了，大概以后就不会喝了那另外，他还讲这个我们这个午餐的这个均衡的这个3餐的一个概念第一个，丰盛早餐不可少，分量足够，精神好那么这刚刚在讲生活相当充裕的人听了，他说早餐要以全谷根茎类为主，搭配高品质的蛋白质、蔬菜跟水果，避免太甜与油腻，就会有这个活力充沛的一天。这生活刚礼拜，再来，你这个当季的蔬果新鲜的那么可以帮助这个成长，就是说使用当地这个新鲜的蔬果那现在可能大概蔬果会有这个用药比较多的余地所以我们大概会选择说有包的，用那套袋包的但是套袋包的虽然没有暴露在这个农药下的风险但是现在的农药很多都是由这个根怎么样，根叶所吸收所以你也很难去检测当然我们也不得不吃了但是什么东西都不要过量然后乳品的选购是以低脂的乳品优先来选择那这个小孩子来讲就会头好壮壮，牙齿健康。那豆类、鱼蛋不要过量，我们以前是营养不良现在的学生大部分都是过量那慎选食材不贫血，这个豆、鱼、肉蛋类是蛋白质丰富的来源豆类、鱼类跟肉以及蛋，那么可以用来修补身体的建构组织。每日饮食要符合建议的摄取量，不要缺乏，也不要过量那缺乏的话就营养不良，造成这个身体健康方面
会出问题的。那过量也是一样代谢不掉再来，女生进入这个青春期后，因为生理期的变化，需要摄取富含铁质的食物。那富含铁质的食物，像海产类这个文蛤啦章鱼啦鹅啊那么这个富含这个铁质的。那像肝脏以及红色的这个肉类都是富含铁质的东西。但是每日还是不要超量不要超过这个建议量。那可以多吃这个深色的蔬菜像甜豌豆啦、安红菜再来，健康的饮食还包括少喝饮料，多喝水，最好水是最好的饮料啦，最好这个含糖的饮料不要喝啦那再来，高油零食少进门。现在的学生大概高油那么高糖这个零食吃太多了那这个是给大家参考一下这健康体会。再来，烟害防治力烟害防治。那么这个烟害防治可能是我们这个做的比较差的一环，因为现在吸烟率相当的高，而且那个主要吸烟率高的原因最近我们国内又有一个谬论说我们这个烟价太低了，所以要涨烟涨这个烟捐跟烟税健康捐跟烟税，这样就可以降低这个抽烟的比例。那我是觉得这个观念不够积极的要降低抽烟的比例，最简单的就是不要卖烟就好了没错，还是要卖。那烟跟毒品一样，烟比毒品还难戒这个一个烟，你吸烟的人通常1个礼拜就会上瘾。那要戒烟的话，大概它会困扰你，可能要大概15年以上才有。你不抽烟的话，才可能说达到这个戒烟的这个效果但是你一旦抽烟之后呢，你的肺部即使你老年去照 X 光，那个医生都很轻易的可以看出说你这个肺部以前就是吸过烟他都可以很清楚的看出来真的吸烟来讲危害相当大。那本人吸烟的时候没有感觉，现在不吸烟的肺活量很明显的怎么样变得很差跑没几步就会喘两人的 keep 不公平但是这个烟味真的很臭以前吸烟没有感觉，认为烟是香的健康。现在身边如果有人吸烟的话，就会感觉到怎么样？这个味道真的不好闻。那在这个礼拜开始有4周的时间，每一周1小时我们用礼拜5第7节的时间，我们会对3年级来进行这个戒烟教育由幼营医院到我们学校来做了那我们有20位的这个成瘾的同学来做1个礼拜1小时，总共有4小时的时间那前面3小时是由专业的这个戒烟这个护士来做的那第4小时是由医生来做这个宣导，并且采这个口腔黏膜去检验学生的一个健康。这个礼拜开始我会做。那戒烟里面现在还有这个槟榔的防治那槟榔的防治这个学生现在有些同学为了这个参加社团的比较多啦，可能跟八家将这个庙会的这个社团的吃槟榔的同学会比较多那这个也是我们宣传的一个对象。那这个应该放第6点我们在那个前面应该是第6点，然后我们在这边是提到第5点来讲那么推动以生活技能为主性教育含艾滋病的一个防治。那这个最主要当然是艾滋病的一个防治那根据他们这个防治人来讲说，我们现在身边有可能就有这个艾滋病的患者，但是你不知道因为这个年龄有下降的趋势那么以前大概年龄会比较高，现在怎么样？有可能国中生、高中生就会有被传染到的这个危机。那主要还是以这个共用针头跟不正当的这种性行为的话会比较多那最后一个防治药物的滥用，就是正确的用药知识那这个
好，请老师参考。好，那用药安全5步骤，这些刚刚听清，这个应该是旧时代的啦，美术。现在乡下很多去卖膏药的哈，在庙宇当中会上沙拉油啦、送面纸啦哈，送一大堆东西，请老人去那边听，然后推销药的会有这一种。那像我爸爸现在都是看那个什么电视的第4台。 新界食多啊，无去啊买落病拢袂好落着啦，买来病就拢好呀。那个药都相当的贵哈，那个成本我去问过电台的讲的，电台他们的成本大概150块以内，巴拉皮啦，底糖瘤病啦，什么东西，茶包也好啦，药丸也好，胶囊的也好，他们都是食品。 但是那个成本大概都150块以内，主要是包装在贵，在卖的话定价至少都2000块起跳，所以因会当花，无人买就会当花讲，不得1罐2000，即摆3罐2000，搁送伊啥物件一定人送伊啥物件，我用到拢足恐怖，清洁剂会当洗米会当洗水果，啥物拢当食，嘛会当撸涂骹，嘛会当洗碗洗米，有时候点到位置啊。 这个可能现在还有这种情形，老一辈的会这个参考这个5步原则，这个也参考这个很多这个神奇疗效这个听别人推荐的药这个地摊、夜市、网络游览车最重要的当然不吃别人送的药最后不推荐药给别人。 可是我们现在大部分都不是药，都是健康食品。其实那个跟真正的药成分差太多。最后网站这个连结给各位老师参考。那我们今天这个健康促进的这个宣导就进行到这边。各位老师有没有什么问题要提出来，大家互相交流的？ 你们那个手上的那个卷宗就给各位老师带回去参考。